希雨不打傘，追趕呼朋間，看伊流笑語，童年無憂顏。這是一首極具畫面感且情感真摯得現代抒情五言詩，生動地勾勒出童年無憂無慮的純真時光。詩意深層賞析，希雨不打傘，豈不捕捉你一個充滿動感的夏日或雨天場景？小孩子天性熱愛玩水，在雨中嬉戲時完全顧不得，也不想打傘，展現了擺脫束縛、回歸自然的率真。追趕呼朋間，第二句引入了社交場景，童年的快樂往往與同伴相連。孩子們在雨中互相追逐，大聲呼喊着朋友的名字，畫面頓時充滿了熱鬧與生命力。看伊流笑語，此句轉向細節描寫，極具感染力。雖然全身濕透，分不清是汗水還是雨水，但濕透的衣服上，彷彿正流淌着串串笑聲。這裡將抽象的笑語與具體的流結合，化視覺與聽覺為一體，將快樂的濃度推向極致。童年無憂顏，最後落筆點題。無論生活未來有多少風雨和重擔，此時此刻，孩子們臉上只有最純粹、毫無雜質的笑容。這是一幅定格在時光深處的無憂容顏。全詩沒有華麗的詞組，純用白描，卻字字有畫面。視聽結合，有語境，有追逐的動態，也有呼朋與笑語的聲音，情感共鳴，喚醒每個人心中對於簡單快樂的集體回憶。